的麦克风好像大一点点。有吗？你们听着呢， OK 的话就可以，对吧？我的声音，我的声音大，啊，还是这是我们直播间的风格了，就是每一次我一开直播全部人就会刷美美美美美，啊，哎，我也是啊，我开直播他们也是刷美美美，就无论美丑他们都会说美美美，这是我们直播间的一个文化，对吧？谢谢大家，谢谢大家。看来都是自己人啊，欢迎大家，欢迎大家。我们大概我们大概这个9:10会正式开始我们的这个鞍钢听大牌的第6期啊，今天那个非常荣幸啊，请到了提莫老师啊。啊，谢谢钢铁，不要这么夸我。我把这个你看这边的吧，对吧？啊，对，我就看那我把这个，因为今天弹幕有点多，我估计会有点卡，我就把这个暂停住就好了。哦，啊，我暂停一个。对，我也平时也是暂停一个。对对对，不然有点卡。嗯，全程看腿是不是？提莫老师，谢谢大家的礼物，谢谢。好，谢谢大家，谢谢大家，欢迎大家来。今天是我们鞍钢听大牌的这个周日专场啊，做到第6期了，所以今天晚上会有非常非常多有意思的事情。今天不只是唱歌哈拉，对吧？我们会好好的来了解一下我们今天的主人公提莫的一个音乐的路程，对吧？因为平时他可能给大家展现的都是他在直播的时候那种俏皮啊可爱啊，但是你们知道每一个唱歌的歌手，每一个热爱音乐的孩子在背后都有很多就是很多人不知道的辛酸什么的。我们今天会从他很小的时候开始聊，然后开始一边唱歌一边聊，聊到现在啊，大概是这样。今天有很多的爆点，从来没有聊过。很怕说错话。提莫也是第一次跟男主播一起直播。对啊，就首次，从来没有跟男主播一起，就是荣幸荣幸荣幸。不，我的荣幸能跟杠姐在一起同框直播。所以今天晚上呢，我们有很多很多要唱的歌，对吧？但是都没怎么准备啊，因为时间比较仓促。对，我们就刚刚练了一下，一小下。我有点小紧张。你还紧张啊？对。因为我自己开直播，如果然后有朋友来，上镜什么的，我都不会紧张。是吧？我有点小紧张啊。好吧。男主播怎么了？适合女主播，他们说。对，所以大家今天晚上啊，有什么想听的歌啊，有什么想聊的事情，我们都可以在这个微博上啊，我的微博或者是提莫的微博都可以在微博下留言，然后我们会一边播的时候一边看，对吧？其实我们旁边会有个监控，会一边看，然后去看大家想听什么，想聊什么，然后我们随意，对吧？吉他有的，吉他有的。我们大概9:20左右吧，正式开始本期的这个节目啊。我把这个录音器打开。同时我们今天的录音录像不会，我们这里从来不传录像。哦，就是不传到视频那个斗鱼视频吗？没有，都不出录像，就让大家感觉有一种就是错过了就没有了那种感觉。哇！但是我们每周的这个录音会到时候会剪好传到这个网易云上的电台。可以。我们那个就是自己，他就自己传录像了，我那直播间。现在是录音是吗？我试一下啊。Test。OK。上面的是我们的声音，下面的是我们 BGM， 两轨同时录，然后后期我好混。好。这个就不用管它了。他们说今天是姐妹档。同时我们的这个签到系统也打开了，对吧？然后新朋友老朋友都可以免费的签到啊。对，大家可以输入签到，他们就签到了吗？这是什么黑科技 啊？你看我们这上面就有前面10个签到的，还有免费双倍的积分。这是我们房间的积分系统，你看这个签到，看到了？看到了。对对，然后你在屏幕上输入查询积分，然后可以查到自己的一个积分。哇塞！好黑科技啊！我教你，我教你。对，我直播间也可以用一下。对对。那这个积分就是积多的话会怎样？我们会做一个累积的排行榜，到时候会送一些礼物啊，或者送一些惊喜啊，这样。哇！天哪，我觉得你直播就特别的用心。你平时直播你是怎么看弹幕啊？我就是一台电脑放在这边，一台电脑就是直播的电脑嘛，我就看。你直播的话，弹幕都是这样吗？也还。